这个男人好变态啊！他把燃烧的烟头按在女孩身上，只因为刚才女孩嫌弃他某方面不行，凄厉的惨叫吓得屋外的女孩痛哭流涕。事情还得回到几天前，姐妹二人准备去农场度假，叔叔把他们送到大巴车站，千叮咛万嘱咐一定要坐公交车。等了叔叔走后，姐妹二人在咖啡店遇见了两个搭讪者，一番攀谈后觉得很是投机。小帅和小赵表示可以开车带他们去农场，性格开朗的妹妹直接同意，并和姐姐表示这或许是一次完美的邂逅，他们也许会收获爱情。就这样，四人坐上了小帅的蓝色皮卡，但很快姐妹俩发现路线偏航，这让他俩很是紧张。不过小帅表示这是自己的家，在看见温柔的老妇人时，姐妹二人放下了悬着的心。老妇人热情地款待了他们，这让敏感的姐姐也放下心来，给叔叔发了一条带密语的报平安短信。可吃着吃着，两人就感觉到头晕目眩。虽然两人在第一时间拔腿就跑，但很快还是被小帅哥俩抓了回来。等到再次醒来时，姐妹二人已经穿得很凉快了。他们被铁链绑在集装箱附近，崩溃大哭的他们很快看见了小帅。很明显，这就是罪魁祸首之一。还给姐妹二人带来了衣物，还告诉他们集装箱里面有床和卫生间，表示如果他们听话还有一线生机，但如果不听话就要拿手里的枪毙了他们。两人只能乖乖就范。不一会儿，一个大叔拿着手机过来，原来大叔是小帅二人的老板，他向姐姐询问着如何回复叔叔的短信。为了自保，姐妹二人假装说出了秘密，但回复错误的短信被叔叔妻子忽略。这时的小帅逼迫姐妹二人在自己面前洗澡，还拿着枪威胁他们。姐妹二人被吓傻了。但这时有一个警察从远处走来，他们以为看到了救星，立刻跑到了警察身后，却没想到他们根本是蛇鼠一窝，而且看样子警察是兄弟二人的常客。小帅问他是不是打算要两个女孩一起服侍他，但警察说自己身体不行，一个就够了。很快他从红色的集装箱里走出来，妹妹赶紧查看姐姐的状况，似乎只有欲哭无泪能形容她。但很快妹妹也迎来了自己的第一个客人，她想要阻止大胡子触碰自己，却直接被甩了一巴掌，甚至那人因为她不听话，还用烟头烫了她的肚子。这对姐妹花因为搭了顺风车，被锁在深山里接待客人。很快，一个猪头纹身男来到这里，他选中了火辣的妹妹露丝，把这个可怜的女孩拖进了集装箱里，实施了自己的暴行。与此同时的叔叔也发现了不对劲，他和姐妹们说好到了农场联络，可发觉他们根本没有按时到达，于是来到他们等车的小镇报警。然而接待他的正是那天欺负姐姐的警察。警察把这件事情告诉给老板，为了斩草除根，老板让小帅处理掉姐妹二人。偷听到一切的姐姐决心要带妹妹离开这里。很快，大胡子再次光临，看着主动示好的姐姐，他确实有点紧张。刚刚打算沉醉在温柔乡里，就被这朵带刺的玫瑰咬断了脖子。大胡子很快失去了呼吸。他们找到钥匙后解开手铐。另一边，在婆婆乐工作的叔叔知道小地方的警察靠不住，于是自己开始打探情况。果然在咖啡店老板这里知道了姐妹二人的下落，立刻着手开始调查蓝色皮卡。听说这件事的警察知道纸快要包不住火，来到集装箱这里打算把女孩们接走，可刚下车就发现大胡子的尸体，车子也被开走了。他只能愤怒的仰天长啸。但对于姐妹花来说，逃出这里并不代表胜利，他们必须要让这群禽兽付出代价。于是两人怒气冲冲的来到商店，采购了一波武器，钳子、钉子、铁链、绳子缺一不可，各种各样的工具全部拿一遍。这把店主都吓了一跳，看着面前慈眉善目的两个女孩，浑身是血，他也不敢多问。这时两人问他小帅老板的家在哪，店主没敢多想，就立刻告知。看着姐妹二人离去的身影，老板才深吸一口气。这时回到家中的老板发现家里突然响起音乐，一转头就被姐妹花暴击。两人把棒球扇插满钉子，就这样不停对着禽兽投掷。等到老板再次醒来时，发现自己被绑在桌子上，他不停地请求姐妹二人饶过自己，但对敌人的同情就是对自己的残忍。涅槃重生的姐妹二人可不是好惹的，他们制造了一个折磨工具，3、2、1，成功冲刺。这个逼迫姐妹花接客的老板现在付出了惨痛的代价，不光被插满钉子的棒球扔，还被绑在桌子上，让姐妹二人来了个千年杀。这时叔叔也看了蓝色皮卡，准备进门调查一番，却只看到变态老板残破的尸体。姐妹两人第二个复仇对象就是那个戴着猪头面具的纹身男，他们刚刚在老板那里逼问出他的真实身份，原来这个道貌岸然的男人竟然是镇子上的神父。妹妹拖着棒球棍走进教堂里，神父回头看见是妹妹，一点也不慌张，告诉她自己有一个好领导，也就是上帝。妹妹说这不是巧了，我也有一个好姐妹。说完，姐姐就把神父打倒在地。他们用铁链把神父绑在车尾，从教堂拖到小镇门口，买了汽油和火柴后，先是点燃了华子，又点燃了神父。这时不知已经大难临头的警察不光绑架了叔叔，还打算对新抓来的女孩下手。妹妹抬手稳准狠，在身后把她敲晕，然后把她绑在了椅子上，玩起了俄罗斯转盘游戏，一颗子弹来打5枪。虽然警察很幸运5枪都没有被射中，但他的心里已经承受了巨大的压力。接着他向姐妹二人道歉，但姐姐也狠话不多，直接最后一枪了结了他。最后轮到了老妇人一家，
姐妹二人先是用同样的方式迷晕了她，接着把她带到仓库里，当着她的面对小帅挥舞着棒球棍。姐妹二人咬牙切齿的挥棒，终于让这个恶毒的女人亲眼看着自己儿子死掉。随后两人又把他推到了另一边，这回是儿子小壮在他眼前，妹妹为小壮解开绳子，然后把棒球棍交给他，让他来打自己的妈妈。不忍心下手的小壮只能被就地枪毙，看着两个儿子都死于非命，老妇人赶紧求饶，但现在为时已晚。姐姐拉起除草机直接推到他的脸上，姐妹二人大仇的报，生活终于回归了平静。现在的他们已然完全无所畏惧。这个故事不光告诉我们女人不好惹，也提醒所有的女孩子，出门在外一定要保护好自己，不要随便上陌生人的车，更不要吃他们给的东西。